那就是因为我在网络上有看到，就是说，哎，你们公司好像是可以印制，就像这种衣服或马克杯的。然后我今天来，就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柴犬，对，然后我就请你们帮我印制这个衣服的部分。然后但是感觉就是说，好像白 T 跟黑 T， 就是感觉在印制上面的那个成品的，应该是说摸起来那个感觉好像是有一点点差别的。那是说是差在哪里，还是说是因为白 T 或黑 T 的关系？简单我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是有分数位印刷跟热转印的部分。数位印刷简单来讲，就是我们直接印刷在我们的布列上，对，它是经由墨水直接印刷上去，不需要再经由媒介再去做转印。然后热转印的意思就是我们经由我们的胶膜，经由一个媒介，然后再转印到我们的黑色衣服上，因为黑色本身它是深色的，如果没有一个白底，没有一个戒指，它是印不上去的。对，然后再来，我们白色衣服现在是使用我们最新设备 Lorraine 的 BT12 去印刷的，因为它现在就是可以直接印刷上去，而且它5分钟可以完成一件，包含所有的流程。对，因为它就是本身它就是白色，我们直接印刷我们上去就可以，然后它的触感啊、下水洗牢度都很好。对，然后再来我们的黑色衣服是借由我们的也是 Lorraine 的设备 BN20 喷割胶膜两用机，它是可以直接印刷在我们的胶膜上，然后再借由我们的割字的方式割下来，对，然后割完之后，我们再用我们平烫机热转印方式直接烫，然后烫印上去，所以会造成有亮面的效果跟一件白色是雾面的效果，对。